阿母吼，就留咧遮，互恁照顾啦。啊，你决定啊啦，吼。我听你咧讲呢，我讲到来牵死了。老母是公家的呢，谁来帮阮照顾？笑亏甲，恁是大房呢，老母本来就应该互恁饲啊，对无？对啊，阿嫂啊，袂使叫我再做小弟来饲啊。我听你用来放臭屁咧，做工啥你用来分有着呢？凭啥物我都爱加饲一个要食唔讨趁的啊？啊，无安尼啦，照轮啦，一人饲一个月啦，我等你上，安尼毋就使？袂用的啦，咱住遮尔远呢，一个咧高雄，一个咧宜兰，万不离你也带阿母去我遐的时阵，阿母行到半路煞拽起来，是要算你也算我的呀？我也无赞成啦，我若咧美国时间，咱才来送去啦。你是真晦气呢，安尼也袂用，安尼也袂，无是要安怎啦？好啦，无要紧啦，今仔甲想无办法咯，你做嘛甲伊拄斗久的啦？有啊，我有办法。是啥物办法？咱用18刀来决定啦，吼。啊，若啥物人落细点的，阿母就啥物人负责饲，安尼有公平无？好啊，要搬就来搬，啥惊啥？等我先来。无诶，安尼敢好？放心啦，看我的。啊，来紧，好，紧来讲诶。大嫂啊，咱话先讲进前哦，是你要搬的哦。等下若老师是爱担输赢的哦。好啦，你话啊较侪咧了问呢，像书像样也毋知咧，无探听，怎啊来出名的呢？跋筊起啊了，我让你先来，紧来。好啦，18啦。4点啦，你衰啊衰啊！换我哈，18啦。比基，大嫂啊，这声吼你无话通讲啊吼。好啦，你搞你强啦，我输我念就好。歹势啦，大嫂啊，阿母就交予你啊吼。阿母啊，阮先来走啊啦。以后吼，你若有啥物需要，尽量叫大嫂做啦。阮先来走啊。你臭屁，看你遐排偌久。好啊，捌倒枵啊啦，阿母当着到这时还袂食。是要食啥啦？就是咧靠腰，我毋才会输啊！这搞到我跋出了推你。是啊，今日一言兄弟啊，两个分家啊，真剩我是一个孤单老人啊，都无人要插我。我甲因安尼做这个医啊，甲你安尼开讲。行啊！自从3年前阿好的丈夫阿生辞世后，阿好便失去了长久以来的依靠。今日她更是直接面临了不孝儿媳的无情羞辱，被骰子决定了她的命运。可想而知，这将是开启阿好悲惨人生的预兆。保庇大大细个较平安的吼。哎呦，生啊吼，今日是你做鸡，你看，哇，我你传到你这拢你爱食的啦。你上爱食金蕉，上爱食这番薯，啊，这番薯哦，毋是咱遮本地的呢，是咧竹山哦，叫朋友把咱摕来啦。你会记得，咱少年的时阵哦，拢去竹山哦，啥物都无介意食啦，介上爱食这番薯安尼啦。你才爱讲话有影，啊你规步啦，我也无你剁一粒鸡肉啦。来来，你慢慢来食吼，我来去拌鸡肉吼。哦，约生肥田，
你死啊笑啊！你当啥物叫？关两三暝也无物件人。哎呦，哦，安尼穿啊遮青草，巴肚也有个。哎呦，烧滚滚。哇，这是啥物金秋哪呢？就这家己旁讲，我知你上爱食。哎呦，哎呦，这是安怎啊？食甲春枝啊，你哟，春枝啊！哎呦，你是，今日是你大官做去哦，这拢是要败哦，啊你也食甲安尼受什么体痛啊你？哎，阿母啊！啊，你无听人讲哦，公仔喙食到胃，爱拜拜生，阮就是要有子孙仔食，啊无伊才食会着哟。无你这是咧讲啥物？我实在是无法度忍耐啊！你大官今日做去哦，这个物件你爱去传呢，啊你无传无大了，毋过安尼食到安尼，你安尼敢有做新妇的气功？啊无你是要安怎样啦？你当作你传我偌济草，嘿，我若毋是讲跋输饺转个巴肚枵，我都无咧见食咧。啊嘛食你2块番薯块尔，啊无吐下入咯。你讲风雨我，你讲风雨我有影。我你真是甲好落去啊你啊哈！好是安怎？我若是讲今仔当作你是我的大囝哦，我是要你惊呢，要吐啊！你也变过来，我跟你讲哦。哎哟，你无想讲这个假话你有着呢？搞计较，甲咱饭时就碰碰跳。我是咧甲你计较啥物？你愈来愈毋习惯啊！恁大官过身了后，一工敢才顾看囝，这个假互你换，换到敢不成一个假？啊，我是倒样啊，无成假啦。你差不多啦，我是要来。你们去管家啊！你不要管管的啦！春枝啊，你别做事啊！哎呦，你唔知啦，你老母外笑着，你不要问伊啊！哎，今日你老爸做去哦，你看啊袂歹啦，食了了啦，这敢有做媳妇的气功？你莫甲臭屁啦！我跟你讲啦，你若当作你大家，我来惊你哦！我跟你讲哦。好啊啦，好啊啦！我是要来啊！哎，你这个，来阿妈拖去，阿妈行啦。好啦，好啦，你讲啦，我咧惊你，你讲我直直讲，我就惊你啦。又安怎啦？莫紧啦！你就较拜托嘞，妈你看袂到就要打好无？伊是我阿母嘞，你个大家嘞。你是咧骗啥？哦，大家在哑巴，大家在欺负人笑。无想无去，当初哦，若毋是我推啦，含阿囝啊，什么王十八刀咧跋输赢，今仔我要咧加价。吼，嘛得食伊安尼2块番薯尔，都咧做歹钱就歹钱，要歹啥话啊？今仔我来讲哦，甲放一个嘴巴，我袂放伊煞。你是咧起笑哟？笑你两个笑！我跟你讲哦，迄恁老母哦，你若逐工顾条顾案，啊若无哦，你莫管我无情啦。阿妈，你莫阁生气啊啦！你嘛毋是毋知阿母迄个个性，咱哪有可能骂赢伊啦？无要紧，我替你认输。阿妈，你莫阁生气啊啦！啊，我甲恁老母咧冤家，你是咧认输啥物？讲算笑，我哪使我疼爱阿妈哦，互阿母安治念，连要臭伊人。真讲顺呢，阿嬷就是上听就是安尼。我讲的是真正的啦，阿妈。啊对啊，啊蔡文乃无转来。哦，因阿爸最近身体无好啊，伫咧厝甲照顾。阿孙的啊，你看厝内面吼，拢放阿嬷一个人安尼，你嘛搬转来甲阿嬷住。是咧啦，阿妈。我嘛无法度啊，你嘛知影，我上班遮尔啊远了，若是我逐工为厝的坐车去我上班的所在，安尼我就免困啊。哦，安尼哦。哎呀，是讲吼，阿嬷正忙嘛，你这粒孙啊尔。啊，你也紧甲蔡文结婚吼，转来陪阿嬷。啊，无到时吼，阿嬷也去互恁老母苦毒死哦，你都毋也找无阿嬷。阿妈，你莫阁有白想啊啦。啊对啦，爱讲哦，搁等咱去遐拜的。哎呦，他袂记啊！与婆婆阿好发生冲突之后，春枝更是肆无忌惮。现在的她不但对于阿好的叫唤视若无睹，甚至是直接与阿好正面冲突。生性好赌的春枝怎么也没想到，她的运气之辈竟将她推入一个难以挽回的绝地。够衰啦！跋啥就放啥，跋啥就放啥。你啊，啊无你安那？哎呦，要哪会好啦？你甲看看啦，上一个啦，啊咧，给我赔一个。
来，边仔慢慢讲，慢慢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坐。嘿嘿。我就知讲你做人袂歹。啊，袂歹是袂歹啦，毋过咱也是讲正经的啦。我看你是应该甲进前欠我迄2万升摕来还我，要拨才搁拨，也若无穷起来就歹势。我是知影有欠你啦，我敢毋晓坐，你也无证据啊。你咧无证无据啊！你咧家己遐拨啦，这拢你家己写的借据吼。来，你一条一条甲算看卖吼，会当因仔缀手印伫咧啦。好啊，咱老厝边，我搁按2工啊啦，我会想办法互你啦。2工？嘿啦。爱记你按2工啊。阿妈，你看我带啥来啊？阿妈，阿妈，哎呦，彩云嘞，哎呦，这久无看阿妈，阿妈哦，我真想你嘞哦。是嘞啦，阿妈，我今早晚较无闲，所以吼无定过来陪你啦。阿妈也无骂你啊，你是咧失恋什么啦？陪阿妈开讲话，阿妈都足欢喜的啊。阿妈，我甲你掠啉。哎呦，你就是安尼对我疼。恁哦，拢顾恁家己开讲，啊，拢无我管一下啊。阿妈，咱彩云还袂嫁入去，对伊还好了。啊，伊也嫁入来，我要安怎啦？臭面着，我敢有讲我一定要嫁你啊？那是当然的哦，我也无娶你啊，为啥会娶你啊？我歹插你啊，我要甲阿妈好。来，陪阿妈哈来金蕉园行行。好啊好啊。谢谢。哎呀，最近嘛。阿姐，明德啊，你转来看阿妈哟。系啊。恁看，恁若无贴心哦，加这阿水即嘛陪我啦。啊无吼，阿嬷哦，这孤单老人要安怎？不过彩云哦，囡仔。好啦，阿妈，以后我唔彩云哦，会请来摕时间转来陪你啦。无咱去叫阮行一下。比较大比来，紧来过来。哎呀，真无闲呐。哎呦，我去阮老恁老爸人好食。来，你个，来，迄份，来，哎呦，阿妈，这张真水的。哎呦，彩云啊，来，这地转去互恁老爸人好食，爱稳哦。头啦，啊你是啥啊？来偷看我金蕉啊？哈？你是啥啦？这片的金蕉园是阮的呢，你賊到恶人呢？啥物阮偷挽你的金蕉，你是讲对毋对？对啊，啊无你会走，阮会金蕉园啊。阿送啊，你是毋是惊唔着所在啊？这片金蕉园是我的呢，我才是这片金蕉园的主人呢。水啊！哎呦，先生啊，这个金蕉园明明就是因老家的啊，你哪讲是你的呀？哎呀，这位先生啊，你敢会惊唔着所在啊？我唔知你有啥问题啦。啊，不过吼，这片金蕉园的主人吼，2、3天前把这金蕉园卖给我啦。来，啊，若有紧啊，报告。哎呦，啊，咱行你三个拢来哦。你莫踮5、4、3，你紧来我解释一下。哎呦，要解释啥？你就等我这场跋煞换你啦。我问你者，你家境是安怎还袂掉啦？你若是跋筊欠人真侪钱，再去赔咱的祖先的家境，对毋对？准时是安怎啦？等伊才讲啦，拍牌。你这个查某囝，一天感觉讲要分财产，若是为着跋筊，你才这了然，这跳脚哦！迄祖先放人死也敢袂你？啊，飞去，啊，无是要安怎药啦？换你啦，人咧连宗啦。恁遮啦，我是共款啦，查某无成查某，查某无成查某，规天干咧跋尔啦。恁对恁大家庭敢实是会得过？阿妈，好啊啦，你莫安尼大细声啦。地都买去啊！我就是安尼输安尼拖屎连才会去卖地。你无看我咧拼死拼活嘛是要拼钱是毋？
好啦，阿母啊，你放心啦。若我林仔春见后有第一天吼，我绝对会饲你啦，饲甲你长开，袂放你老孤骨啦。你又搁甲我拍，我死你讲！阿母啊，你哪里啦？你较冷静的啦。什么你真啥？你甲我去边啦！你什么态度？你是什么态度你啊？什么态度？我甲你讲啦，毋捌看吼，做大家做人你这么下摆咧，别人叫你讲我咧假你啊！哎呦，慢点啦。安怎啦？这个你阿妈太重要嘞，对我讲，伊嘛是你的时代啊。哎，你是什么东西啊？你甲我拼，你总好我来信道来。好了，主席啊，今摆回来。你拢知影阮的大家哦，生活养受咧咧，啊，若半一个麻将，就安尼念东念西，讲啊，阮迄后生啦，是后生是有啥物路用啦，饲甲遐济岁啦，好拢听因某的啦。哎，讲啊，因的某阿袂偏门尔呢，吼，就甲因阿妈呢，共一口气对付我啦，愈想愈紧，越想愈紧啦。阿妈，你莫阁受气啊啦，等阿爸回来吼，我叫阿爸甲阿母骂较忝的，好无？阿妈，你来讲啦，阿妈，你妈你死啦！你搁安尼，我嘛要哭啊。袂得啊！即摆安尼是要安怎啦？我等下爱搁转去照顾阮阿爸，啊毋过阿嬷伊安尼，我搁袂放心呢。我嘛毋知要安怎，阿妈伊即摆搁咧受气的。袂对，阿嬷袂要紧啦，带彩云去坐车。阿妈，那安尼哦，你先去困啊，我送彩云啊去坐车。是啦，阿嬷，你家己哦爱好好保重呢，若无吼，我会足烦恼你的。我以后吼一定找时间转来甲你看吼。好啦，明德，你先回去啦。我足烦恼阿嬷一个人伫咧厝会出代志呢。彩云我，咱结婚好无？阿嬷吼，一直希望咱两个较早结婚的，做伙转去厝住。啊，毋过吼，我著因为工课啊，一直无做决定。今仔日咯，厝阁发生遮尔大个代志，我希望较早转去陪阿嬷。等咱结婚了后，我著申请啊，调转去公所的镇公所，安尼好无？彩云，咱先讲清好无？是的啦，明德，我无法度嫁你。是安怎？咱毋是讲好要结婚的？你莫误会啦，我毋是毋嫁你，是我无自信，无法度甲阿母生活做伙。彩云，当进前伫较强的情形，你嘛有看到啊？我知影伊是恁阿母啊，我是无应该批评伊。啊，毋过伊真正伤过超过安尼，伊哪会做对阿嬷安尼起骹动手咧？彩云，你听我讲啦。真实的啦，明德，我真正无希望我将来要面对的大家是亲像你阿母迄种人。彩云，但时间无早，我车嘛要来啊，你嘛先等去陪阿嬷啦，吼。彩云啊，你听我讲。好啦，莫搁讲啊，互我一点仔时间想看觅，好无？好啦。真是的，我是遮对不起你，对不起恁老家，我无好好管教，惊你才变到安尼，你知无？惊你踮咧教场的时阵哦，我见笑我无面子咧，你莫教我，你看我要安怎才好？是啊，我
带你来去好无？我活甲真忝真忝，囝心不过遮尼不好，我活甲哪有啥个意义？行啊，我要来去啊！面对子琪的不孝，阿好心灰意冷地做出决定。只是他万万也想不到，这样的决定却为他带来更大的不堪与折难。行啊，我要带你来去。阿公有因来变过。阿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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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妈走倒。阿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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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妈你是安怎？阿妈？我爱我，阿妈我爱我，我没听阿公，爱你啊！阿妈，阿妈，阿妈，你甲啉奶，我这妈受伤的病啊！你甲啉奶，阿妈，你甲啉奶，阿妈，阿妈，阿妈你甲啉奶，阿妈。你爹，你今日哪无上班啊？阿妈，唔係講我濟啦，你阿媽去生病啊！阿媽去生病，見你啦！阿基妹，阿基妹啦，我若无是安怎，有要紧无？我替洗胃啊啦，即马是无生命危险啦，也毋过啥？恁阿嬷以后袂惊老啊啦。啥物？袂惊。因为鸟鼠药啊的伤害啊，造成伊的下半身失去互损伤去啦。即摆性命已经会当甲救起来，但我希望讲，莫阁有即款情形第二摆来发生啦。其实哦，老大人实在是拢爱恁厝内面的人来甲伊陪伴开讲啦。像恁安尼哦，实在是较无站站啦。阿弟妹，我知影啦，以后我较注意啦。安尼好啦，我希望你留点遮即几工啊，阁互我甲检查详细，吼。好，阿弟妹，多谢哈。明天啊，伊踮遮顾者，较注意的，万一阿妈请，我先等下甲阿妈看个衫裤来换，吼。是你。阿母，歹势啦，我都出去啦，我爱看你啦。好啦好啦，啊无吼，恁大家先出去，才有我来得好。阿
小姐嘛，阿嬷再麻烦你吼。好啦，你放心啦。烦就是烦啦，你大家拢有看到哈？甲伊讲两句话就甲要好无出来，真正有闹翻天。咱嘛想讲吼，你要甲伊友好一下，好，歹称称啦，食遐老啊，你性格遐歹。哼，好啊啦，你是念煞袂啦？好啊啦，阿好姊啊，你著莫阁伤心啊啦。我做日子无怨无地，娶解阮媳妇，你看我哪袂艰苦？阿好姊啊，其实喏，我早就替你去庙会问过啊啦。庙公讲吼，这是因果啦，是恁老家顶世人欠春枝的，所以这世人春枝才会变成一个娇鬼，专工要来散恁老家的财，扰乱恁老家的。阿好姊啊，人迄般歌戏嘛常咧讲哦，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啊你哦，着该当做讲哦，这是因果报应，安尼时啊，你万项代志毋知想较会开。啊好姊啊，过2天啊，阮查囝着要生啊，我即回若去嫁人哦，一期待1、2个月。啊，毋过我即摆看你安尼生啊哦，我实在是真袂放心呢。袂要紧啦，你也无伫的时阵吼，妈阁有彩云，甲阮明弟啊吼，会转来看我啦。对啊，你也去阿娟啊遐吼，替我也恭喜呢。好啦，阿姨哦，家己来照好你家己呢。以后阿嬷咱着爱搁较小心照顾的。知啦，这着跟你讲了。我嘛知，一个老的哦，那咧创啥话，食饱伤闲，食鸟鼠药啊，补到规家伙安尼底安尼无用气质。春枝啊，你实在愈来愈超过，这种话你也讲得出来。无你是要哪样？你这查某，啊那，我是倒遐讲毋对遐。好啦，爸母啊，即摆同重要是阿嬷的问题啦。即阵啊吼，我已经请几啊工假啊，明仔载我一定要转去上班啦。我这几工啊，死过去冒本啦，无应该要死，我哪有法度？我看安尼啦，要照顾恁阿嬷的代志啊，着交代互恁啦。等你爸仔囝出来，我近近看。先品啊好哈，我是无迄个闲工哦，甲迄个老逐工咧相对上哈。你搁卡讲，这代志是你母出来的呢，你也负责呢，这就互你补偿机会啦。阿母啊，阿嬷着麻烦你啊，等我较闲的时阵哦，我会找时间转来陪阿嬷啦。以后啊，你上好是莫甲阿母安尼应嘴应舌啦，知无？知啦，你是咧歹天是咧歹啥？安尼拢法毋对，安尼毋着好，安尼毋着好。会啦，我会好好甲照顾啦。真正要欠伊死人济。阿好房内的摇椅为何径自摇了起来？它究竟意味着什么？一股让人不解的诡异浪潮正一波波地侵袭而来。春枝啊，阿母烧甲厉害，你别看嘛咧。莫吵啦，你以后你不要去遐看卖了哦。你是咧靠压不紧啦！哎呦啊，吵话啦！啊，少女声先死了啦！我讲哦，你我吵你试看嘛咧。阿嬷，我来甲你看啦。
无看明珠转来。阿嬷，明天吼伊乡公所有代志，所以袂当转来啦。是安尼啊。阿嬷，你最近的脚敢若阁会麻？真麻。安尼哦，我甲你掠哩掠。阿嬷，安尼敢会伤大力？袂啦，真好。即马哦，阿姆敢有定甲你冰冰的？莫讲甲迄个查某，顾跋筊。阿嬷，讲到迄个，生的，你看咱这顺心妇，你看，偌乖偌体贴的。阿嬷，你是咧甲谁讲话？甲你阿公啦，袂遐。阿公，我哪会无看？彩云啊，去个倒柜遐吼，迄倒柜拍开吼，阿嬷迄珠宝箱摕出来。哦。彩云啊，下骹残了，下骹大个。阿嬷穿的衫下骹呀。有人我找着。阿嬷有去。这里哦，好。这样好，这样好。来，阿嬷。这骹手钱吼，都是当初是阿嬷要嫁阿公的时阵哦，阿公送我。来，这即骹互你，你的记哦爱留好哦，后摆吼，先转留你的逝世来。阿嬷，我袂用收啦。阿嬷甲阿公吼，真上烦恼就是即个家啊尔。你看，恁迄个阿姆吼，啊，即个家母甲即落形啦，阿嬷心肝外疼，你知影无？上好佳哉，有你甲明德啊，以后吼老家就爱黄面老疼的无？阿嬷，恐惊我互你失望啊！唔免来，摕去。阿嬷，我真正袂用收啦。彩云啊，你一定要答应阿嬷，阮老家吼，你一定要守我伫有听的无？等你也嫁入门的时阵，阿嬷吼，所有的西徛，我会交代互你。阿嬷，唔正够，这个老查某，佫还创西徛钱。阿嬷无留饭店啦，阿送对我好吼，我就对送好啊。阿母啊，紧，你起食饭。哦，我今仔甲你传足济好料呢，后猪吧，有青菜。我知影你爱食鱼啊，我惊吼你去鱼市嫁着，我鱼市拢甲摕掉呢。紧，你起来食嘿。哎呦，洗。哦，你看，哦，后肉、后鱼呢，紧食。我讲吼，迄猪肉吼，我无甲你淋足济豆油，人咧讲吼，迄老大人吼食伤咸毋好呢。啊，你紧食，我甲你掠零嘿。安尼伤重袂？紧食啦！厝机啊！啊，创啥啦？你这个调狗哟！你是无听阿母咧扫药啦？厝机啊，有干那底豆油无底过，你当食啥药啊？哎，啊你当作我做不老药？我，啊你无了解我啦！走啦，下。自从知道阿好还有私房钱，春枝态度立刻180度大转变，对阿好善尽孝道，甚至强忍住打牌的欲望，做个专职的看护。
刘家因此过了一段平静的日子。阿妈，恁茶啊，我该听你。阿妈，我看你甲阿母遮尔好哦，我就放心啊啦。我本来搁咧烦恼啊，惊讲我一阵仔无时间回来啊，你会无人照顾啦。公孙的啊，恁阿母吼，甲以前拢无共款，对阿嬷偌好咧，你免烦恼遮尔济啦。少年人吼，就爱去拍拼，有听的无？啊对啊，啊你彩云伫当时要人带入门啊？等较用的时阵吼，爱去人摕一个亲的，有听的无？阿妈，我知影啦。原本以为可以苦尽甘来的阿好，万万也想不到，春枝始终抵挡不住赌博的诱惑，一场平息已久的婆媳战争正一触即发。阿丽安娜，今仔有较快活无？有啊，有就好啦。阿母啊，拜托的，你即摆吼一定要甲我斗3工啦。是斗3工什么代志啊？啊，都我最近吼小可有欠用，摕淡薄仔借我好。迄财产毋是拢分互恁啊？无啊，啊你毋是有偷nhập一只西屐？哎呦，无啦，我哪有啥物西屐？哪会无？迄天我就明明有听到咧。你免挑啦，无物件啦，春枝啊，春枝啊，放咧对，你甲我讲啦。无物件啦，无啦，无你请啦，无去你请啦，互我啦。哪还去阮老啊互我？你哪俩是这老查某来讲你混蛋啦！你查某。哎，啊那春姐尔，啊春恁嘞，摕菜油瓜你放迄堆啦。无你是想讲我还有偌济物件？我著明明听讲你甲菜油讲，吼你西屐足济嘞，啥物人以后你后变啥物人？摕迄堆啦，你去摕菜油瓜啦，你对啦。就是想讲我有钱，你才对我才友好哦。啊无你当啥呐？我食饱先有咧友好你哦。你让我死啦！无你也要还钱哦，免消受啦。除非你死，会啦，你早人我哪会死啦？我甲你讲啦，这物件吼，我若是我的人，知影吼，你死就早去啦。我实在是同意，哪个找到你这款的幸福？星啊，你来帮我吃白面。得不到好处的春枝，潜在的劣根性又再度死灰复燃。除了每天替阿好送饭之外，其余一概不理，径自沉沦于赌博的世界之中。殊不知，如此软土深掘的行径，却是为自己挖了一个永远跳脱不了的深坑。对。那遐老对你碰扑啊，是无？怕啥啦？想啦。我知啦。对。这样。对湾对。真差嘞！哎，啊你叫人播是咧念啥啦？无啊，拍牌就拍牌。无就好啦。啊使啊啦。哦，实在有差诶，哪会差这样诶？哎，你拢创意人，你这少年尔，拢无听尔。什么声音？奇怪咧，啊隔壁啊水源就拢无伫，啊哪会差甲你是咧差啥？紧嘞紧嘞紧嘞，莫我教哈，我出去请尔咧。你莫安尼啦，伫咧耳仔边啊，你伫讲话人是敢若播啦。伊叫啦。
白小看的啦。讲迄外口真叫啊，是不是？好啊，好啦。好。奇怪，伊哪里是咧看着鬼笑？嘿，还咧大声嘶声，想拢无。春姬啊，你嘛敢站站的，跋到咧无眠无日，连阿母都无看落只。啊，无你咧，啊，恁是共款，久笑鼻无尾，规工敢若好高烧酒尔啦。啊那，啊老母毋是你的哦，啊你是袂晓看落只哦，我都毋是你车查某干过的。爱困啦，莫吵啦。呐，阿母安尼扫到咧，你嘛起来看一下。阿贤呐，哦，你真正有影，敢若 CD 啊，叫袂精神。阿嬷，你哪来？彩云，阿嬷甲你讲，你来离阮老家的门的时阵，后对着什么委屈，事事项项都爱忍耐，有听的无？阿嬷吼，一定会踮在你的身躯边保庇你。老家以后就望你，有听无？阿嬷，你是哪咧讲啊？你爱记阿嬷讲的话，你甲明德啊，都爱较严硬，有听无？阿嬷要来去啊！小等下啊！阿嬷，阿嬷，阿嬷，阿嬷来甲我讲遐话，敢我阿嬷出代志啊？阿嬷开门，阿嬷。啥啦？长好困啊，透早睡早落。啊！你听，是恁啊？哎哟，你嘛好心好用嘞，即马才几点尔，咧嬉戏叫，是啥物代志啦？昨暝阿嬷甲彩云托梦啦，敢若交代后事咧，啊我的目睭嘛错几暝啊，我惊阿嬷会出代志啊，紧转来看卖啊！我了做啥物代志？啊，得寒眠尔，得咧大惊小怪，你这少年的就是安尼。还是看卖较安心啦。好啦好啦，啊既然恁安尼讲，啊无咱甲看卖。好啦好啦，要看就看啦。紧紧。妈，阿嬷，转来看你，阿嬷，阿嬷，阿嬷，那规身躯拢冷气气啊！紧个，紧来，紧啊！紧哩啦！你是咧讲啥？啊，这个人都已经死超过一天的时间啊！啊，你到怎么才发现着？哪有可能？昨暝还佫听到阿母咧扫咧。恁是偌久无甲伊点点啊？迄脚骨边的肉都烂甲都拢总生长啊！恁敢无闻到臭味？
啊，伊就是人艰苦啦，唔知阿姨，恁是安怎在照顾的啊？阿母拢是有你这不好心不害死的啦！无你是咧讲啥话啊哈？我破病这段时间哦，你敢捌甲绿衫来了？你敢捌甲去照顾过哈？哦，安那，即摆人死人，拢我唔对，拢我唔对了。对啦，你到这时还佫唔知忏悔，人交到你顾你甲讲甲生气，你今日这样跋筊。啦，你免大大细声啦！你以为咱共款啦？大家会晓啉烧酒，晓跋筊尔啦，佮讲我跋筊，无你是咧怪我，你是咧怪我，你是咧哪哟？你是咧哪哟？搞我呀！我做医生以来，妈妈拄着这么遐寒的代志，我惊医生不死啊，拢总这么不好。阿母啊，实在是死了真难弄，真可怜。卖了我啦！卖了我啦！今摆先甲阿嬷药水办到最要紧啊！阿妈，阿妈，阿豪婶因为儿媳不孝间接死亡的消息，很快便在村里间传开来。尤其是媳妇春枝的恶劣行为，更是令人唾弃。面对村里的异样眼光，春枝并不在意，反倒庆幸摆脱照顾婆婆的责任，岂知报应早已酝酿成型。阿母啊，你若放开两个我较好穿衫，你来订国裤我是要安怎穿啦？哦，你人死哪真麻烦啊！哎呦，拜托，好心啦，变过啦！哦，死就死，要糟蹋我安尼。哎呦喂啊，真正是欠你死人情。哎，啊，死人才动这样啊，你惊死人？阿妹你到，把这金锅给搞紧啦！哎呀，你莫家己遐食家己好无？啊，人都在遐，哪有可能活开啦？我无骗你，哎，拄一，你看啦，阿母啊，我会记住我过去给你，你莫讲你惊阿母啊！出来啦，你啦。彩云，阿爸哦，希望咱伫阿妈爸日一来结婚，然后搬转去厝大好无？哎，我不敢面对恁阿母，我干嘛我爱嫁？你莫安尼啦，厝的像阿爸甲阿母尔。咱会使定下转来陪伊嘛，而且你伫咧教生食头路，你逐工安通车足麻烦的呢。问题爱我嫁你哦，条件就是我甲恁阿母大。好啦好啦，我莫甲伊勉强。阿嫂啊，你的手咧烂呢，啊是有要紧无啦哈？安那好爸伤用，来咧消遣我呀。哎呦，阿嫂啊，你哪安尼讲啦？我是咧关心你呢。啊，若无吼，亲像阿母安尼，连死也都无人知影，安尼毋是真可怜。你若定定无讲话，无人讲你下狗啦。阿嫂啊，你爱较细腻的啦，爱保重哦。啊，若无吼，连你支喙都烂去，安尼就毋好啊。我咧写狗呀，你啊！好诶，你减讲两句啊啦。吹啦，
这不欢迎你啦，拗嘴换嘴呀，唔正查某，小查某，小查某。经过沟通后，明德和彩云依习俗在阿好拜日之内完婚，并且依彩云要求不与春枝共住。岂料一个意外的突发事件，竟将彩云规划好的生活打乱，仿佛冥冥之中早已注定，彩云终将面对春枝这个恶婆婆。好。哎，明德，妈来调你去公产镇公所报道。你毋是叫小李去？小李昨出车祸，爱休困半年，毋则叫你去。你会使叫别人去啊？啥物人去都无你的适合。进前叫你去，你一直提示。即摆无论哪你一定爱过。哪会这样突然啊？彩云啊，你敢有感觉冥冥之中哦，就是爱咱等去共山？我绝对袂赶转去。彩云啊，咱会等去厝大有足侪好处啊！你看，第一啦，我上班通车就足方便啊。啊，第二个，厝哦嘛有人会当甲你相照顾啊。而且吼，你讲的这我拢知啦，啊，毋过我敢若想到恁阿母哦，我就挡袂牢。彩云，敢讲你袂记阿嬷的交代？阿嬷甲老家交代互你，就是希望你照顾这间厝啊。感觉你要阿嬷死哦，阁袂放心。我毋是要逼你啦，我是希望哦，你会当哦，甲我咱做伙转来厝的，好无？安那搬转来啊，彩云啊，今仔算讲你若正式临阮老家的大门，啊，都爱记的哈，做人新妇的本分，是毋通安尼过来遮边单做哈。是啦，阿母。好啊啦，春枝啊，你慢慢安尼，啊人打转来尔，你毋着往休困。阿母啊，我先带菜互你们休困吼。你起来。明德，啊，半暝是谁扫甲遮大声？我嘛毋知影呢，啊无来看觅好啊。我甲你来去。好啊。免惊免惊。是你哦！好险，让恁惊死！好啊，明德，啊你是感冒哟，啊无了，甲煞到大细声。无啊，爸，我当作恁咧扫呢。无啊。厝内就干那咱了尔，啊恁无扫是谁咧扫啦？干那是阿嬷的房间呢。无咱来看看。好啊。是谁啊？内面敢有人呢？你莫互白讲啦，阿妈是写句话内面免有人啊。啊，恁再等一下，我入来看觅啊。
民国56年，高雄冈山发生了这么一则堪称伦理悲剧的真实故事。剧中的恶媳妇林春枝嚣张跋扈，恶意刁难婆婆阿好，更在阿好病痛之际对她弃之不顾，冷言嘲讽。然而她万万也想不到，果报轮回反扑的力量如此之快。一比一中的残酷结果，甚至让他无法招架。空无一人的房间里，为何传出一连串不间断的咳嗽声呢？无风的暗夜，房门又为何会径自合上呢？死去的阿好房间里又暗藏着什么玄机呢？一连串诡异的现象即将开始蔓延。